秦岭深处，荀子见到逍遥子时，满脸震惊。原来鬼谷子埋在道家的案子，竟是北冥子的徒弟。身为人宗之主的逍遥子向荀子解释，当年鬼谷子为这卧底遮掩天机，使这人拜入北冥子门下，凭其资质与苦修，一路成为宗主。这口中的师傅并非北冥子，而是鬼谷子。这卧底1000年未曾暴露，足以见这人心思缜密。之前表现出的鲁莽冲动，皆是伪装。我深知有鬼也。鬼谷子要在鬼谷牵制父皇于我，由荀子斩大秦龙脉，然龙头由东皇太一镇守，逆鳞由北冥子镇守，而龙尾由项羽守护。这防御如铁桶般缜密，荀子无从下手。逍遥子欲暴露身份，逍遥子担心北冥子很快会算到这身份，必须尽快行动。荀子询问守卫3人谁最强，逍遥子直言，除了国运加深的父皇以及鬼谷子和我这般变态，诸子百家中没人比北冥子更。荀子指龙尾表示阴阳家手段神鬼莫测，亦不好对付，提议捏软柿子斩龙尾。项羽虽能赢荀子，但若2打1必败。逍遥子否定此计，担忧被项羽拖住使父皇回援，且龙尾重要性不。逍遥子提议设计调走东皇太一，由荀子斩龙头。荀子忧虑东皇不幸，逍遥子决定演场戏，让荀子在身上留下伤痕，顷刻间变成了伤痕累累的血人。伤势虽多，却非致命。逍遥子狠，荀子精提斩左臂，以免影响用剑施法。逍遥子断定唯有斩右臂，才能让东皇放松警惕。荀子施展儒门法术，斩断右臂。逍遥子随即用左手拔出血迹剑反击荀子，鲜血染红剑刃也，剑刃染血更显真实。这种战斗细节让卧底展现出极强经验。荀子战斗经验远远逊色，两人准备前往龙头。逍遥子突然询问牛的下落，形容那是头白毛青般的牛犊。荀子不接管，逍遥子告知那是道祖座下青牛子嗣，乃道家第一高手，且强于北冥子。若不确定这牛位置，计划恐因这变数而功亏一篑。荀子听闻第一高手是牛犊，感到震惊，此牛藏得极深也。此刻这头牛犊成了逍遥子计划中最大的变数。荀子完全没料到局势会如此复杂。我深知龙脉安全关乎国本，绝对不容有失，必须提防这些居心叵测之人，大秦天下绝不容许。我早已料定有人会觊觎大秦龙脉，龙脉3处要害：龙头、逆鳞、龙尾。荀子与逍遥子自以为侦查妥当，却不知我早已布下后手。我将那头白毛青般的牛犊留在秦岭，就是要防备这些螳螂捕蝉之后的黄雀。我人在暗处看住逍遥子自断一臂，以此苦肉计欺瞒东皇太一。逍遥子奔向龙头，满身血迹，对东皇太一谎称鬼谷子练成一气化三清，正与大师兄赤松子围攻北冥子。东皇太一与赤松子素有嫌隙，见逍遥子惨状，不疑有他，快去支援师傅，否则逆鳞守不住。逍遥子语气凝重。东皇太一虽有迟疑，但他认为鬼谷子主力已经在逆鳞，龙头空虚也无妨。快走！东皇太一跃向逆鳞，龙头之处，荀子现身。他自以为的计，口中叫嚣着要断我大秦龙脉，报小圣贤庄被灭之仇。他汇聚浩然正气，凝聚出一柄巨大铡刀，欲朝龙头斩下。3、2，就在他倒计时即将归零的一刻，我留下的牛犊动了，一道白影闪过，荀子被正面撞飞，手中铡刀当场崩溃，他如断线风筝般摔入土中，砸出10几米的深坑。他从尘土中爬起，满眼不可置信。他以为我会带牛犊去云蒙山截杀鬼谷子，却没想到我凡事必留一手，牛犊就守在秦岭，守在龙头。我不信我会输给一头牛。荀子疯狂嘶吼，再次凝聚浩然正气，重锤砸下。牛犊不闪不避，径直冲撞，一声巨响，重锤散作烟尘。牛犊于是不减，将荀子顶上高空。荀子尚未落地，牛犊已在下方接应，再次将他撞向天际。1次、2次、3次，荀子在我这头坐骑面前，若如蝼蚁，像球一样被顶来顶去，毫无还手之力。他旧伤未愈，实力更是不及牛犊。另一边，逍遥子领着东皇太一前往逆鳞，行至半途，东皇太一忽然止步，他心血来潮，生出中计的预感。我冷眼看着这一切，想动大秦龙脉者死。我英莽看住东皇太一停下脚步，死盯住我，心内虽慌，却掩饰极好。我眼中慌乱一闪而过，随即恢复如常，询问二师兄为何不走。他仍盯住我上下打量，似乎已发现破战我身上伤痕累累且被鲜血浸透，手中血迹见残留荀子血液，但我衣衫却无血迹，这极不合理。如此激烈战斗定有鲜血溅射，绝不可能毫无痕迹。东皇太一这聪明人方才虽被我欺骗，但只需一点漏洞便能识破诡计。他发现我有问题后，并未声张，准备出其不意偷袭拿下我。他口中退脱，说心中不安，担心师傅出事，催促快走。就在我转身一瞬间，他一掌朝我后心打来，若中招，我非死即伤。但我这老江湖，从他打量眼神就知他已怀疑我。他担心北冥子之言，我压根不信。我急转身掩护，拔出腰间血迹剑，回手朝他腰间扎去。我两人极有默契，几乎同时出手。我不接他一掌，他不接我一剑，双方同时变招，必杀之机变成试探后，两人退开数米，怒视对方。他怒斥我果然有问题，我大笑称赞二师兄厉害，我伪装至此竟能被发现，可惜此时才知已太晚。他意识到目标非逆鳞处之北冥子，而是龙头处的他。我将他骗走，只怕荀子已准备对龙头下手。此刻大秦龙脉未泄，说明荀子尚未得手，还有挽回余地。他不想纠缠，转头欲回，我怎会轻易放他离去？我左手持血迹剑挽出一个，剑诀天空飘起纷纷雪花，这每一片雪花重达1000斤，且具冰封之力。我要缠住他，给荀子争取时间。他双手结印，施展阴火焚天，将四周雪花焚成血水。解决麻烦后，他想走，我挥剑杀上。我们两名顶尖高手近身肉搏，打得地面震颤，一举一动皆流沟壑山林化灰。他一边攻击一边质问我：身为人宗长，门为何背叛道家，辜负师
负众望，我笑称我师父非北冥子，而是鬼谷子。我坦言道家确有鬼谷子安插的奸细，但并非赤松子，而是我本人。事已至此，我不再伪装，直接自曝身份。他目露凶光，起杀意，称要替师父清理门户。我咧嘴大笑，反讽他是道家叛徒，竟想清理门户，真是天下第一等的笑话。我两人虽同为叛徒，本质却不同。他是理念不合，被迫离开。念及旧情，而我从开始就是为祸害道家而来。他此时不再留守，施展阴阳家秘术魂系龙游，幻化出一头巨大三足金乌，以流星坠地之势砸向我。此招极强，阴阳家能使出者不超10人。我为演戏断去右臂受伤不轻，若正面硬拼必败无疑。我只需拖延时间，等荀子斩断龙脉，但我心中也泛起嘀咕，为何至今全无动静？殊不知荀子已被牛犊子打得奄奄一息，剩一口气，看住惊艳金乌俯冲而来。我施展梦蝶之盾躲避他，以聚气成刃，封锁100米空间。我不断施展和光同尘，隐于光中躲避其刃。我与他不断斗法，转眼过50回合，我虽节节败退，却仍苦撑待变。我尹莽看住逍遥子越打越心惊胆战，他战场落于下风，且骗走东皇太一已近0.5个时辰。按理荀子早该斩龙脉成功，可至今大秦龙脉毫无动静，唯有一个可能，即荀子那边出事了。东皇太一判断我算无遗漏，定有后手，此刻丝毫不慌。这番话令逍遥子无比刺耳，唤他慌张起来。他心中猜测，定是那头牛捣鬼，并怒骂荀子是废物。他知若那头牛在秦岭，则无力回天，人怕心乱。他战斗间中了东皇太一的6魂孔咒，此咒令他无法运气，沦为废人。他不甘心强行运气，随即喷出一口鲜血瘫软在地，闭目听天由命，自认已尽力。东皇太一单手结印，操纵血祭剑飞起，一声扑哧将逍遥子头颅斩下，随后打出符印，将其魂魄封印人头内，准备带回青天间做成观星工具，也算其为大秦做贡献。解决后，提着脑袋反龙头处，见到被牛犊子虐惨的荀子。挂在牛角上的荀子见到同伴人头，两人呈难兄难弟。牛犊子朝东，皇太一鸣叫点了点人头，东皇太一明白是我尹莽要的，便将逍遥子人头挂上牛角。牛犊子随即甩下荀子，示意将其脑袋也砍下，挂在另一角。东皇太一照做，并封印其魂魄，2颗脑袋面对面距离极近。逍遥子见荀子就来，其朝其脸上吐痰破口，大骂其为废话，计划全毁在其手。荀子亦不甘示弱，阴阳怪气回，奉逍遥子也被人砍头挂牛角，两人随即用牙齿互相啃咬起来。牛犊子不管不顾，四蹄生风，飞向我所在的云梦山。鬼谷，此刻我尹莽与鬼谷子仍在僵持，等候龙脉胜负。龙脉断，则他应守住；则我因鬼谷子情生渐乱。按理龙脉若断，必有地震天灾，可至今毫无动静。时间越久，对我越有利。嘣的一声，鬼谷子古琴弦全断弦，削去他半截胡须。他心生不祥预感，双手颤抖，不知所措。此时牛犊子鸣叫住，飞奔至我尹莽面前。他虽不认牛，却认得牛角上荀子与逍遥子的人头。逍遥子哭诉计策被毁，我将2颗人头摘下，整齐摆在鬼谷子面前。杀人诛心，问他这2份礼物如何？他急火攻心，喷出血来，底牌全废。这局我应得理所应当。围绕大秦龙脉算计，可说是双方决定胜负关键。天人之争中，天本就处劣势，这场算计输后，鬼谷子赢面已不大。鬼谷子问能否罢手言和，愿封闭鬼谷100年，绝不踏出半步。鬼谷子看向我，眼角闪过一丝惶恐。此刻对手已处绝对下风，这些年单是嬴政凭大秦国运都能将鬼谷子压制，更何况多个更难对付的我，既处下风，只能让步自封，意味住不争。我仰天大笑，用看弱智眼神看鬼谷子自封鬼谷100年，真有点搞笑。你当真以为我这次出手只为让你自封鬼谷100年？明人不说暗话，鬼谷子我即出手就是奔着杀你来的。惊恐、愤怒、怨毒、绝望，在鬼谷子脸上浮现。老东西咬牙切齿道：“我不该欺人太甚，老家伙可是天之代言人，有鱼死网破手。”断鬼谷子愿退一步自封鬼谷300年，300年内天不遇人争，这等于放任大秦发展300年。只要大秦不作死，届时必成庞然大物，天必败无疑。鬼谷子自封，无非是争取苟延残喘时间，赌大秦会犯错。鬼谷子想得美，可惜我没给机会。我直言退100步也没用，鬼谷子今天必死无疑，老天爷来也救不了老东西。鬼谷子屡屡退让，我是步步紧逼。泥菩萨也有3分火气，老家伙一掌将断弦古琴拍碎，怒吼鬼谷子叫我别太气盛。我不屑反问，不气盛还是年轻人嘛？荧惑形纳米虫从我体表冒出，形成漆黑铠甲，紧接一柄长约5尺刀刃细长苗刀出现在我手中，此乃我最喜爱武器之一。甲胄附体，苗刀在手，我准备出手。荀子、逍遥子人头在眼前，鬼谷子算计失败，心乱如麻，正是我动手最佳时机。士气重要，老东西切了就注定要死。我挥刀斩去，刀身冒红光，此乃荧惑之光，代表无上杀伐。鬼谷子不甘示弱，欲鱼死网破，手持枯木藤杖，处得令云梦山。鬼谷地动山摇，始皇虽断绝鬼谷子与天联系，但老家伙实力不逊北冥子，且占地利。鬼谷子经营此地多年，早布下各种阵法。鬼谷堪称天罗地网，随着地动山摇，地形天象巨变，四面八方裸露山体铭刻，巨大符文电光灼灼天空，黑云汇聚起，万雷绝灭大阵。单听名字便知是无上杀阵，成百上千道巨蟒般雷霆劈来，我丝毫未闪避，选择正面硬扛。鬼谷子大阵厉害，能伤北冥子，但我信纳米虫防御力，雷霆劈在铠甲上，能量全被吸收，我连苏麻杆都未查。绝硬抗无数雷霆穿过大阵，我未直接攻鬼谷子，而是挥刀劈向四周铭刻符文山体。这些阵法是鬼谷子依仗能发挥出200战力，想要杀死老东西，必先毁阵法。我腾空而起，蓄力挥刀，分别朝四面八方山体劈去，散发莹莹红光，刀气劈中目标，红光从山体绽放，下一刻山体轰然倒塌，化作无数碎石切口整齐，庞幅精雕细琢，大震毁万雷，绝灭大阵被破。鬼谷子脸色难看，当年天人之争败给嬴政，是因大秦国运强盛，两人皆借外力，局势随时逆转。老家伙一直不服气，可现在我实打实凭本事压制住老东西鬼谷子。万万没想到，我这小的居然比老的厉害得多。我以自身之力实打实压得鬼谷子喘不过气，既已破阵，接下来便是取老家伙性命之时。这场天人之争今日便要再次终结。我的强大超出了鬼谷子的想象，我能感受到他的惊讶，因为他无法理解我如何达到这种实力。他与始皇的实力都是借来的，而我的实力却是实打实的。鬼谷子眉头紧皱，面色凝重地对我说：“破得了1座万雷绝灭大阵，倒要看看10座100座大阵我能不能破。”话音落下，鬼谷子不断挥动手中的枯木藤杖，烈焰焚天阵、后土千钧阵、青藤伏龙阵、金刀破甲阵、鬼水寒冰阵，四面八方亮起各式各样的符箓阵纹。鬼谷当中密密麻麻的布满各式各样的阵法，阵法数量超出了我的想象，整个鬼谷都散发着奇特的能量波动。
我若是不慎被卷入其中，顷刻间就会化作飞灰。鬼谷子对住我怒吼，称五行相生相克，落入这五行大阵，纵然我是天上仙，也要葬身于此。看得出，鬼谷子对他的五行大阵十分自信。我摇了摇头，自言自语地说：“真没意思。”问他是否就这点手段？既然如此，我也不藏了。对我而言，这些阵法弹指可破。先前刀劈阵击只是我最笨的破阵方法，目的是逼出鬼谷子更多手段。没想到只逼出一堆阵法，这些阵法中的能量对我的荧惑形纳米虫来说是绝佳补品。我轻声下令，让小家伙们去饱餐一顿，吃光这里的一切。我身上的铠甲与苗刀随即散开，化作密密麻麻的黑色小虫冲进大阵。我体内的荧惑形纳米虫依旧源源不断的钻出来。此时我就像一个人形母虫。纳米虫冲进阵法后，无论天火、藤蔓、后土、金刀还是鬼水，所有能量都能吞噬。这简直就是饿死鬼进了自助餐厅。我的荧惑形纳米虫除了强大实力，还有吞噬与分裂两个特性。它们能吞噬一切能量与物质，吃饱后会分裂出新的纳米虫。吞噬、分裂、循环往复，倒有几分一生二，二生三，三生万物的意境。鬼谷子惊呆了，他精通诸子百家，却无法理解我的手段。他惊叹这些虫子诡异，竟然能吞噬能量。鬼谷子意识到要打败我就得解决这些虫子，他想试试物理攻击能否对抗，于是祭出24枚海蓝色的碧水神珠。这是他的法宝，由24条大河炼制而成，分量极重。碧水神珠迎风就长，如磨盘大小朝虫群碾压过去。出人意料的一幕出现了，纳米虫被碾压后毫无损坏。24枚碧水神珠深入虫群后全部停了下来。仔细看去，珠子底部爬满了纳米虫，使其无法动弹分毫。更绝望的是，短短10几个呼吸，虫子就覆盖了整个神珠，四周响起咯吱咯吱的咀嚼声。纳米虫正在急速啃食碧水神珠，鬼谷子根本来不及阻止，喉头腥甜，鲜血从指缝渗出。他终于意识到这些虫子无物不吃，能量物质皆是食物。我也意识到，始皇封天锁地后，鬼谷子失去了天的力量，根本不是我的对手。仅仅这一张底牌就让他无力抵抗。我很想问他是不是还没出力他就倒下了。我问他还有没有法宝，有的话赶紧用，小家伙们都饿坏了。对于纳米虫来说，法宝的能量比阵法多得多。鬼谷子自知必死，绝望之下想要与我玉石俱焚。他怒吼住要和我一起死，身体如同皮球般鼓胀。我可不能让他自爆。鬼谷子的脑袋我留有大用，全靠他来骗过天并盗取力量。我意念一动，命令纳米虫冲上去，但叮嘱别吃脑袋。密密麻麻的纳米虫朝鬼谷子扑去，很快他脖子以下的部位全部被覆盖，鼓胀的身体如同泄气皮球般前瘪了下去，全身上下被荧惑形纳米虫覆盖的鬼谷子口中发出撕心裂肺的喊叫声。我冷冷看住这一切。鬼谷子向我求饶说知道错了，求我饶命，甚至愿意为奴为婢，永生永世为大秦效力。可惜我今天既然动手，就没打算给他留活路。他的身躯蕴含庞大能量，荧惑形纳米虫通过吞噬他的身躯快速进行分裂，惨叫声越来越小，直到最后彻底消失。当他彻底被吞噬之后，纳米虫的数量已经从10亿8千万变成了18亿6千万，数量提升令我的实力也随之迅速增强。纳米虫托举住鬼谷子的脑袋，展翅飞起，送到我手中。我接过头颅后，直接给他一个大逼兜，叫他别装了。我知道他的魂魄就藏在脑袋里。荧惑形纳米虫对他来说实在太诡异。他被吞噬身躯时，因害怕灵魂也被吃掉，彻底魂飞烟灭，便将魂魄缩回脑袋。曾几何时，他是天道代言人，能纵横捭阖，百步七国。春秋战国500年间，他想让哪个国家兴亡，全凭心意。可现在他只剩下一颗脑袋，被我提在手中摆弄。人头猛地睁开眼睛，满眼怨毒地问我到底想怎么样。我端详半天，告诉他其实也不想怎么样。我准备给他变个样子，改个名字，以后他别叫鬼谷子了，叫细谷子如何？这里也别叫鬼谷了，就叫细谷。我们大秦也要有自己的细谷。他一脸懵逼地看住我，心想我是不是疯了？他听不明白一点，这很正常。我要将他的脑袋做成超级人工智慧，用来窃取天的力量。我要在云梦山建造一座鬼谷学宫，将天道所有奥义赤裸裸展示出来，供人学习。以后这里就是大秦最高等级的教育与科技创新所在。这定位与细谷一模一样。我看着他懵逼的样子，笑呵呵说听不明白不要紧，很快就会明白。我不再搭理他，因为时间有限。整个7天计划关键在于如何将他练成人工智慧，并骗过天。只有天认为他还活着，我才能成功窃取力量。我朝住四周喊话，让父皇放章邯进来。此时父皇用国运封天锁的整个鬼谷都在掌控中。刚刚战斗过程，父皇也看得很清楚。很快，章邯带着大批秦军进入鬼谷，扛着各种奇怪工具，在秦军劳作下，大型实验室很快搭建完成。我吩咐一声不要打扰，我就提着脑袋进入实验室。炼制过程我也很熟悉，但鬼谷子比张良与范增高出不止一个量级，工程巨大。我足足用了7天7夜才打造出硬体。那是一个巨大的水晶头颅，连接长10米、宽5米的水晶面板，面板上游动着肉眼可见的黑龙。头颅足有1米见方。鬼谷子知道没好事，眼看魂魄要被转移，他慌了神。他认为水晶头颅是永世困住他的牢笼。他对我威胁说：30年河东，30年河西，莫欺少年穷。他说今日我如何对他，来日必加倍偿还。这威胁在我看来格外可笑。我让他直接死者为大，并说他没机会了。我不给他再说话的机会，直接把魂魄打进水晶头颅。随后我使用脑域编程手段对他重新编程改写记忆，超级人工智慧彻底完工。这将成为整个鬼谷的核心。我开始调试这台机器，呼唤小谷，小谷说要看纵横家鬼谷吐纳术修行奥义。巨大面板上黑龙组成字体与小人图解，这秘术被赤裸裸剖析展示。我继续尝试说要看道家和光同尘修行奥义。下一刻，道家修行方式也被解析出来。只要是他会的、他知道的，都能用最直观方式展示。接下来我要做更大胆尝试。
我要让父皇撤去国运，让这台机器代替鬼谷子与天联系。只有这步成功7天计划才算完美。实验室的房门打开，我从里面走了出来。我下令让张涵带人撤离鬼谷。7天计划是我的一次元尝试，我并没有100%的把握骗过天。一旦计划失败，必有天罚降临，城门失火，殃及池鱼。张涵等人可没有硬抗天罚的本事。等到张涵带人撤离后，我隔空喊话，让父皇撤去国运之力并离开。我让所有人离开，独自留在鬼谷。如果由鬼谷子脑袋做成的超级人工智慧能骗过天，那自然是万事大吉。假设计划失败，我就准备正面硬刚天，就算是把天捅个窟窿，我也要人定胜天。父皇凝视上苍，说我太小看他，他要留下来与我联手战天。我好言相劝说，联手战天是最坏结果。我的目的是骗过天，完成计划。父皇若留在这里被天察觉，反倒适得其反。我提议，若真要联手战天时，父皇再回来。父皇眼眸深邃，斟酌片刻后应允。话音落下，父皇撤去了封锁鬼谷的国运之力。随着国运撤去，鬼谷再次暴露在天的胆汁中，犹如紫炼银蛇般的闪电不断在鬼谷上空炸开，狂暴雷声在山间回荡。我心中十分忐忑，难道计划失败了？超级人工智慧无法骗过天？就在我迟疑之际，闪电渐少，雷声也越来越远。超级人工智慧小谷发出异常能量入侵的提示，这是天的力量，天要重新与鬼谷子建立联络。看来天并没有识破我的计划。在天的视角中，之前的鬼谷子与现在的小谷并无区别。我下令允许异常能量进入，只有如此，我才能反过来入侵天并窃取力量。我对自己打造的人工智慧十分自信，计划成功就在眼前。约莫过了一盏茶功夫，闪电消失，雷鸣沉寂。我仰天大笑，直呼本公子成了。从今天起，我们大秦也有自己的戏骨了。鬼谷将成为大秦最高教育资源与科技创新的发源地，这里将为大秦星际霸权提供源源不断的支持。以后大秦就是星空万族的阿美丽卡，大秦士兵就是星际警察。哪座星球有资源，大秦黑龙旗就要插到哪座星球。鬼谷一战大获全胜，从此以后天再也不会掣肘大秦发展。相反，小谷还会源源不断窃取天的力量，助大秦飞速发展。回到咸阳皇宫书房后，我第一时间向父皇袒露想法。我说接下来要执行5年义务教育，由朝廷出资在各郡各县兴办学堂，免费为适龄儿童提供教育。鬼谷学宫是高级教育，初级教育施行才能提供可塑之才。书房中除了我与父皇，还有蒙毅与冯去疾等重臣。冯去疾反对说，百姓懂多了对国未必是好事。他说自古朝廷都用以愚民政策为主。我接过他的话头说，愚民上限太低，若天下皆愚民，则如今就是大秦巅峰。大秦之外还有广阔土地、大海与无垠星辰，想要征服这些，仅凭愚民可远远不够。我不要把百姓当羊目，我要大秦人人如龙，只有率领一群龙才能征服星辰大海。我强调，如今大秦不能是终点，而是起点，不想固步自封，就必须开启明智。我的话掷地有声。父皇抬头对众臣说，我的意思就是他的意思。父皇说，今天找大家来不是商量是否开启明智，而是如何开启。面对父皇决议，无人敢质疑。商讨后确定，普及5年义务教育最大难题是钱。大秦没钱了。蒙毅无奈说，朝廷实在没钱了。大秦共48个郡，1000多个县，一座县城怕要建造10几座乃至几十座学堂，所需钱财不计其数。就算诈钱，朝廷也拿不出这么多。上次我为1万新军打造装备，以掏空朝廷，最后靠超美反秦势力家产才凑足。那笔钱与建造几10万座学堂相比，不过9牛1毛。只要钱财充足，事情都好办。问题是钱从哪来？天上总归是不会掉钱的。我看着众人愁眉苦脸的样子，陷入沉思。大秦想要飞跃，就必须迈过这道坎。既然国内的钱不够，那就只能把目光投向国外，或者是投向那些隐藏起来的财富。我既然敢提5年义务教育，自然就有找钱的办法。大秦的龙旗不仅要插在土地上，还要插在所有财富汇聚的地方。次日早朝，我随父皇走入大殿，父皇神采奕奕，我知他因我挪开了天道这座大山而心中痛快。百官跪拜后，父皇坐上龙椅，直接宣布，我与他商议，决定在各郡县建立学堂，推行5年制义务教育。如今国库空虚，父皇开口向在场官员与富商借钱，这是我昨日提议的发行国债。阿秦率先表态，他身为商会之首，竟称愿意捐献全部家产。蒙毅与李信等将领也随即表态，愿意倾囊相助。朝堂一片嘈杂，皆是支持之声。我看着这幕，点了点头。只要父皇开口，无人质疑。我走上前，拱手告知众人，父皇有言在先，是借而非捐。我宣布由我主持借贷，大秦将发行100万份面额为10金的国债。我解释，国债年化利率为5%，明年此时可兑换黄金或继续持有。李信疑惑此举是否有损大秦威严，我直接告诉他，发行国债正是为了保全威严，只知向民间索取，那是土匪而非皇帝。国家艰难时官民相助，富裕时理应回报。我要大秦人人如龙，好处必须相互，让百姓感受大秦强大带来的富裕。我这番话震慑全场。父皇不给众人文武拒绝机会，直接拍板定案。朝会散后，父皇在书房询问这国债能否卖出，他习惯直接索取，对这种立字据的方式感到疑惑。我笑了笑说，他低估了自己的威望，连抢都给，何况是正规借贷。国债券由大秦重工废料制成，印有父皇头像与玉玺印章，工艺精湛。我断定许多人会将其当成传家宝而非兑现。父皇尴尬辩解，从前也是借的。我憋笑附和。父皇担心明年若众人集体兑现1000万金，该如何应付？我信心十足，告知他，撑过今年，一切都会好转。我已令农家建立合作社，推广农机，明年粮食产量必增收30%。我计划整改军制，裁撤旧军，扩张新军，以减少军费。此外，明年我将对草原动手，劫掠来的财富足以填补任何缺口。
开源节流之下，这点债务根本不足挂齿。我行事只看结果，大秦前进的脚步绝不会因缺钱而停滞。我见父皇对补足1000万金缺口不再多言，便知父皇已对我彻底放心。父皇问我5年义务教育该由谁负责，此部门掌握1000万金专款，必须值得信赖。我脑海中浮现一人，随即向父皇举荐，直言此人性格温和，且父皇极其熟悉。父皇催促我别卖关子，我轻声吐出4个字：大哥扶苏。父皇听后显得犹豫，我知他在担心扶苏回京会与我发生坚国冲突，引发朝堂纷争。我点头告诉父皇，当年将大哥调去长城磨练性格本就错了。我强调大哥生来性格如此，再磨练100年也不是带兵打仗的料。我承诺让父皇永生不死，大秦便没有磨练接班人的必要。大哥是大秦长公子，由他出任教育部部长，推动教育，阻力最小。每个人都有适合的位置，大哥正适合做这件事。父皇认可了我的说法，感叹扶苏顶多是个盛世之君，当不了统一地球、踏入星空的皇帝。父皇决定让大哥做喜欢的事，命殷班传旨召回。我让殷班骑我的机关白虎去长城以求神速。半个月后，面额10金的国债被抢购一空，富商贵族与官员的财富被成功调动，大秦发展的启动资金已准备完毕。我坚持使用教育部与部长这些称呼，是为了将来大刀阔斧的官制改革做铺垫。旧官制效率低下，必须被新制度取代。长城防线镇守府内，士兵禀报长公主驾到。扶苏激动，请殷班入内。蒙恬施礼，殷班寒暄几句。扶苏问候父皇，殷班直言有我在，父皇足以万寿无疆。扶苏真心称赞我是大秦之幸，父皇之幸。扶苏毫无夺权之心，甚至坦言不喜欢打杀，只想当个教书先生。这想法与我的计划不谋而合。教育部长正是大秦最大的教书先生。殷班开门见山告诉扶苏，我提议全国推行5年制义务教育，并专门成立教育部。我向父皇举荐大哥担任部长，父皇已下令调他回咸阳。